拜完之后都没有见到。对，就是就觉得弟弟又更帅了，弟弟又更美了。我原本觉得他超安静，尤其我记得我刚跟他在读本的时候，因为你知道一开始要认识一个人从星座下手，就发现他是摩羯座，我那个距离感加了10倍，想说完蛋了，完蛋，真的不可能，不可能有办法聊天。好险他先变成刘立敏，比较健谈，我就跟他40。没有，我刚刚在搞笑。我说他变得比较健谈，所以我变得比较势利。啊哦，懂。我们前面排练其实排很多次，我觉得我跟哥都觉得很困难的点是，因为他除了是一个动作戏，他其实戏的成分很多。那当下很多台词，而且心里的状态又是很紧绷的，像是我们最可以爆雷不行。像是对啊，因为那时候看到这部电影的那个剧本，对我那我因为我本身就很喜欢悬疑推理片，所以一开始就想说，可以参与到就蛮兴奋的。然后角色又是我，因为我蛮好奇这个角色他的内在世界是怎么想的，所以我看到这个角色就觉得，真的很想尝试看看。其实我一方面是很想要看看自己可以有什么样不同的面向出来，但是因为打扮完之后照镜子还是会有点觉得，因为如果扮丑就是大家会知道你是扮丑，可是因为我那个太自然的丑，所以会有点害怕，就好像你本来就长这样。然后那时候那个电影剧照出来，我就问身边的人说，我是本来就长这样。那场戏的那个就是我的状态，所以外形已经很沧桑了，然后我讲出来的话又有一点，因为我自己是有点像是表情不会太多的，所以就是那个状态就是有点紧张，因为之前是演他女朋友是漂漂亮亮的这样。这个耳环是我的吗？我女朋友的。你好，我是 Lily， 爱的女朋友。然后突然变了一个人。以前没办法理解的时候真的会蛮走心的，就会觉得说，为什么要这样子写，或者是好像我原本讲的话也不是这个意思。后来是因为久了之后也自己就是习惯，有时候你话表达出来并不是每一个人都听得懂你在讲什么，他们可能会找自己的重点。所以我在演这个角色的时候，就是看这整个电影，我也觉得好像会有一些自己曾经发生过的影子在里面。有一些角度真的好像，有吗？我也觉得很像，有吗？像清雅在跟他对戏的时候有这样子，哪一个哪里？我想知道，我想我这个我就想没有吗？我现在回头看他一下，这样有没有？有哎，真的哎，我觉得也很像，对，侧面很像。不好意思，金城武先生，不好意思，打扰了。因为我觉得其实压力蛮大的。说实在，但是我觉得好险，我自己也没有觉得很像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其实觉得有很多人更像他。谁？涂善存、宋博伟，我觉得都很像啊。你比较像？没有啊。他们两个都是帅哥吧？但是对，但你最像。我以为你要说我最帅，你是最帅啊！啊，其实没有啦，哎呀，其实。